大家好，我是 Tony， 我今天来造访监察院，不过不是来陈情，是来造访国定古迹原台北州厅厅舍，就是现在的监察院。历经三年的整修，监察院的穹顶已经整修完毕了，所以今天就来监察院参观，顺便造访附近的历史古迹。监察院平时只接受团体预约参观，只有星期五是开放一般民众参观，上午9点到12点，下午2点到5点。台北州厅舍原为台北町厅舍，完工于1915年，深山松之助设计。1920年，台北州成立，成为台北州厅舍。在会客室等一下，待会会有导览老师。哦，所以整整修了三年。对，修了三年，因为他边修才发现它非常复杂。对，左右两侧有位堂。左右两侧有位堂。这个是罗马，希腊的柱子有一个特点，希腊的柱子就有凹槽。哦，希腊的柱子有凹槽。对，平的这种的哈，光滑面的，这个是有罗马式。托斯坎式。对，托斯坎式，然后这个叫多利克式，这是艾奥尼克，这个是Corinthian科林式柱，特别，这是复合式。对，所以它我们一般来讲，但看这柱头，那还有柱础，它也会有一些差异。然后它会用很多的水果，台湾的水果。哇，台湾凤梨吗？嗯，葡萄下面是。这边这个是凤梨嘛？啊，凤梨啊，有什么莲雾啊？反正大家都猜啦。大家有的是猜莲雾啦，有的是猜什么柿子。那这边的话也是我们现在最热门的地方，这个 M 型楼梯啊，很多人来拍婚纱。这边可以申请来拍婚纱。对，常常会看到。那这边这个有公羊角，这叫艾奥尼克。所以你就可以看到，它这个石灰哈，抹这个石灰是非常重要的，因为它是悬空的，所以它里面是有障碍。哦，这历经三年整修，对，终于落成。监察院文史资料陈列室。哦，这是以前台北州州长办公室。对，这是以前台北州知事。哦，这壁炉。以前是这，你可以看到。这个壁炉是确实以前在使用的，你看到比较黑色的，颜色比较黑的是原本的木桶，那比较白的这个，比较白的是后来我们抽换的。哦，抽换要尽量不破坏，在不破坏古迹又兼顾安全的前提下，采用这种护网的方式。这个就是二楼的卫塔。对，就在这个地方。对，就在这个。哦，这是我们现在的位置。对。深山松之助，对，台北州厅的建筑师，是的。深山松之助设计的作品，台北水稻及同事，1908年，第二代台湾总督府官邸，1913年，台湾总督府专卖局，1913年，台湾总督府交通局铁道部，1915年，台南州厅，1916年，台湾总督府。1919年修改原设计，在竞图的时候，长野与平治他是第二名，第一名是重缺啦。原本的总督府的设计，对设计的，看到说两边的这个卫塔更清楚。监察院的调查报告。哦，这是孙立人案的调查报告。所以整个护备的原因，就是因为护备起来。老贝贝来会边看边掉泪，那哇，所以整本护备起来，我们也没办法去阻止，因为可是他的眼泪会把这个，可见冤情多深啊！我们现在从这边看，我们真的古迹范围大概就是这个流行，从这边到这边的这个流行，刚好有12个这个老虎窗，老虎窗是屋顶窗户的意思，英文是 roof window。
相传因为上海租界区的洋楼有 roof window， 上海话 roof 的发音相似于老虎，因此 roof window 就被称为老虎窗。这是我们今天的导览志工黄老师，谢谢谢谢，拜拜拜拜。我们参观完监察院了，参观时间差不多一个半小时，监察院非常的贴心，虽然是散客，还是有派出导览志工为我们详细的解说。那我们现在离开监察院，前往附近的暨南教会，那边也有一个展览。这是民主的台湾才看得到的街头风景。这是立法院，原址是日治时代台北第二高等女学校，第一高等女学校就是现在的北一女，第三高等女学校就是现在的中山女高，第二高等女学校在战后废校，后来成为立法院的现址。台湾基督长老教会暨南教会创建于1916年，原为日治时代信丁教会。信丁教会是由著名的总督府营山客景守勋的设计作品，是仿英国维多利亚时代乡村红砖教堂的建筑样式，建材为红砖及七里岸石混合构造。慈善为怀，李春生185周年诞辰特展。好，休息一下，等一下还要做，就记得起来哦。我们专注的话就可以记得起来。好，现在是休息5分钟的时间。本次展览的筹划者李福兰先生是李春生的曾孙。现在必须要站立。暨南教会李春生特展，不过因为刚好今天会馆里面有银发族活动，所以比较不方便现场收音，我就先拍一些影片，回去再幕后配音好了。李春生，福建厦门人，青少年时代受雇为洋行杂工，21岁时成为英商一季洋行掌柜，后来出任厦门英商和记洋行买办。1864年，英商约翰·杜特在台湾创设宝顺洋行，经营樟脑与茶叶生意。1865年，李春生来台，受聘为宝顺洋行总办。李春生说服杜特从福建安溪引进茶苗，以改进台湾茶叶品质，并以贷款及保证收购方式，鼓励茶农种植新品种茶叶。1869年，宝顺洋行以台湾乌龙茶的品牌，成功将台湾茶外销至美国纽约，从此打开台湾茶叶的国际市场。因此，约翰·杜特被称为台湾乌龙茶之父，而李春生被称为台湾茶叶之父。由于茶叶外销成功，北台湾愈趋繁荣，台湾的经济重心北移。1875年，台北建府，接着开始修筑台北城。1887年，大清帝国正式设立台湾省。虽然原预定将省会设于台中，然而时势所趋，最后省会设于台北城。1889年，李春生与林维源成立台湾第一家官方核准的开发商建昌公司，修筑建昌街、千秋街，出租给外商洋馆，促进了大稻埕的繁荣。建昌街、千秋街就是今日的贵德街。李春生经营茶叶致富后，从1870年至1920年代，李家在大稻埕港子沟河岸附近新建洋楼、和苑宅地及办公楼、仓库等建筑，形成李厝街。可惜后来因为市区改造，港边街拓宽为环河北路，港子沟被填平为西陵北路，李家洋楼及和苑建筑已经消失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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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
港边的春生商行，约拍摄于1898年。原来这栋建筑物是春生商行。老照片常看到，今天才知道是春生商行。李春生笃信基督教，无论在清朝或日本时代，都热心公益，捐款修建台北城铁路，开发大道城商埠，捐建教堂学校，扶助平民，并著有《天演论》书后《东西折衡》等书，又被誉为台湾第一位思想家。刚才我们这样做就好，再来一个就是四公尺的那个长度，北海线。暨南教会李春生特展，展览资料非常的丰富，我回去可能要好好消化一下，才能剪出这支影片。上午才参观两个景点，就已经快中午了。左前方这里是教育部，原为日治时代台湾总督府中央研究所，本来是很优美的建筑，不过毁于1945年台北大空袭，到1960年代陆续拆除。国立台湾大学医学院附设医院，设定古迹台大医学院旧馆，创建于1907年，原为医学讲习所，1919年改制为医事专门学校，1936年并入台北帝国大学医学部。台大医学院旧馆，现在是台大医学院医学人文博物馆。台大医学院旧馆，这是我33年前拍摄婚纱的地点。大家如果结婚要拍摄婚纱的话，我建议可以选择历史古迹，因为历史古迹可以很永久，地貌不会改变。又打马赛。33年前同样的位置，再拍一张。古迹依旧在，老婆依旧在。我们街上逛的古迹景点不多，不过都很精彩。现在已经接近中午了，要先用餐，下午继续逛。那今天上午的台北市区古迹之旅就到这边结束，谢谢收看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